需要你。哦，我已经死了。是你活在这里。啊，这是你身体的需要。说话。所有的见证都蒙你宝血遮盖。主啊，让我们消失在你里。显大。儿女的需要你。你是万有。是。弟兄姊妹，那个今天今天的见证这个非常敏感。敏感的点是讲到很多的黑暗面。这些黑暗面照理说都是应该在 YouTube 删除的，但是太多了，但弟兄们不知道怎么删但是不讲又不行，没有办法因为太黑暗了。那这个只能够看看能够提多少。那今天的见证不重讲我的见证，因为讲不完，太多了。那个只能够稍微点一下，但是我想，这个衬托几个原则。那这个莱恩弟兄叫我这个补一下上一次这个我们需要把我们的工作当作全业训练中心。这个我们在职业中所受到的成全如何用在教会中？当然是太多了我这个简单来说就是几个点，因为在社会上跟在工作上最大的不同就是在社会上很残酷、很现实，在教会中很有恩典。那在教会中原则上服侍者都蛮有恩典，但是在社会中对不起我所经历的大体上来说对不起，如果在社会上当主管的不要被我得罪了大体上来说都是比较乖僻。举个例子比如说像那个台北市市长柯市长这个你懂我的意思吗？这个在教会生活中不会培养出这种性格的人或者是说他要凶的要狠的这个就是都不太一样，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在社会上所碰到的这个很多乖僻的事情，对不对？然后在这一些的事情中，在这些事情中，我个人是很享受的，很享受。这个我们可以或者是好好的抓住这些的人事物，在社会上好好的享受恩典，来享受这一些人。这一些人可能对我们是非常受苦，但是如果说我们的态度对的话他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极大的成全。他在我们人性上的平衡跟人性上的对付它是另外一面，是非常重要。我们可以好好的这个在社会上或者在工作的场合里面好好来尽量从主来得所恩典，不一定说尽量好好学习，我们可以尽量听到主面前去，从他们身上得所益处。那这样的话，我们在教会生活里面我们就可以在社会上我们就可以受到许许多多的成全跟对付。这些的成全对付主要是用在配搭上，配搭上很好用很好用。然后还有另外一面就是可以练尽我们的存心。这个其实在社会上或者工作待久了那个就会被练到这个比较没有野心这个我不知道要怎么形容因为在那里实在是太我上次已经交通过了这个不要说你想升迁，你就是不想升迁，你也被对付到不行这个上次已经说过了，我就不多说可以让我们这个人的存心在教会中借着这一些的过程把我们的存心练干净，单单纯纯的爱主。那我就简单的交换到这里当然也有很多了很多在各方面在里面，因为原则上在工作里面所遭遇的所做的成全，是在教会中比较没有的某一些方面，我刚刚说那几个特点，所以说我们需要抓住那些机会，
然后让主成全在我们身上。我回到今天的主题哈，这个求主把水遮盖哈，那个今天哈，其实我的题目只有一个哈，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哈。那个我们需要了解这个事实，这个事实是老掉牙的事实，但是用出来就很惊人哦。什么老掉牙的事实呢？就是我已经死了，我已经埋葬了。今天在工作里活着的不再是我，是基督活着。当是基督活着的时候，那就不得了哈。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哈，我们那里有一个社青的，在一次的聚集里面哈，我就跟他交通这一点，然后他听不太懂，我就跟他说哈，因为他要考国家考试，考了3年还没考上，那我就跟他说哈，如果今天考试不是你，而是基督在这里考，当基督在这里考的时候，他会用他的全能，用他的智慧来考试，对不对？那你就会怎么样？没错，当然了，对不对？如果没考上呢？没考上，那一定有主的美意，对不对？一定有主的，只有2个美意，一个美意就是主还要在一个过程来成全我们，还有一个美意就是主把更好的给你，更适合的给你，是不是啊？如果除了这2个之外，那我今天如果我不是凭自己的能力，我是好好的在整个过程都是让基督活，每一件事情都是让基督活，那结果是不一样的，甚至连考试也是一样，连我考试都有很多成绩啊，比如说这个有一些地方很深，我就跟主说，主啊，那这里请你考深一点，有一些地方没有图，主啊，这里不要摸，我告诉你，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哈。这个我不在这里多说了哈，我不在这里多说。那我跟大家分享这一件事情哈，就是的确是今天如果说在我们的工作里面，不是我是基督，基督是谁啊？他是全能者，他是一切智慧和知识的宝藏都在他里面藏，他有超越浩大的能力，还有什么事是他不能解决？还有什么石头是他不能拿掉的？只要是他活，不是我。所以说，我们需要好好的享受这样的人生啊！这样的人生就是我在哪里呢？我在哪里？我已经死了，并且已经埋葬了。我已经埋葬了，我们大家都埋葬了，对不对啊？今天你来面对你工作的时候，是谁在面对啊？基督在面对，是基督在复制在你的工作中。基督在2000年前如何活在地上，今天仍然跟2000年前一样，还要在你的工作，在你的生活里再活一次。因为这个你们记得，这个是李东讲的，你们记得吗？我今天说的这个是陈先生演讲的哦，是不是啊？你们还记不记得啊？对，或者诗歌啊，对不对？154啊，对不对？我们是他的复制啊，我们是他的什么？继续，就是我就是他啊，是不是啊？我就是基督啊，我就是基督在活在我里面啊。然后圣经说啊，他的旨意就是基督如何，我也如何。我今天在地上，基督如何，我也要如何。弟兄姊妹，这是基础真理，我们需要清楚。我们如果认清楚了这一件事情，那就不得了。那在我们生活里面就不得了的一件事情，不得了的一件事情。有很多时候我们就是不相信这个真理，对不对啊？我们如果求主给我们活的信心，有没有？就是信不来，然后也站在这个真理上都不得了，是不是？然后还有我们的生活需要
从新耶路撒冷开始，然后目标也是新耶路撒冷，然后过程也是新耶路撒冷，也是建造。我们需要活在这个起头是新耶路撒冷的建造，目标是新耶路撒冷的建造，过程是新耶路撒冷的建造。当然，这个建造就是变化嘛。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哈，神圣的能力、神圣的丰富哈，就是左右逢源。但是，弟兄姊妹，如果我们的起头不是这个，过程不是这个，目标更不是这个，对不起啊，他的超越浩大的能力，他是来做什么？啊？救赎拯救。不对，刚好来猜对。你们清楚我的意思吗？如果我的目标不是这个，我的人生不是为了这个啊，我不是活这个，我的生活范围不是在这里，那这样主不来调整，那还得了？主还祝福我？不可能的事情嘛，是不是啊？弟兄姊妹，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吗？大家清楚的意思吗？所以说我们一定要调整到哈，我们就是做不到我里面的琐事不是这样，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可以跟主说，我们只要说主就会做。但是我们无论如何，我们的目标一定不能够离开新耶路撒冷这个建造的目标。我离开了这个目标，对不起啊，那我们的生活坎坎坷坷啊，然后就是什么都不是啊，这个一定正常的嘛，对不对？因为正常的嘛。你想一下，当然你们现在都大部分都还没有孩子。如果有孩子，我的孩子走错路，我一定想尽各种办法管教他，把他拉回来嘛，一定是这个样子嘛。但是呢，我们如果走在正路上，走在他的目标上，那这样的话，他的一切途路都是我的。然后还有第三面就是我们需要清楚，发生在我们身上的所有的事件、所有的人事物，不管再怎么恶劣，上次说过，都是美好。我们需要好好的享受，需要好好的珍惜。这个对词要，或者是从反面来想你不这样认为只是伤害而已没有建设性我们消极的思想跟那一些对我们人生来说一点建设性都没有。我们需要好好的来享受每一个人，每一个乖僻的人，对付我们的人。我们需要好好的享受在职业中所有残酷的事，职业中是很残酷的。我们如果求主怜悯我们好好的这样来享受恩典就来了，那年的时机就来了，天就打开了。如果我们做不来，你就是操练，直接赞美，直接感谢，直接谢谢主，你看看结果会怎么样？看看结果一定是大不相同一定是大不相同。你就是硬着头皮感谢，硬着头皮赞美每一件事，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那你会说我就是很讨厌他，我觉得很恨他没有关系，你就是操练了。有没有？主知道我们的度量，有没有？这个是会带进很大很大的，就是恩典。原则上我这几个稍微提一下如果我们让基督活我们的神就是在环境中称武为友，教训人不。阿门。阿门。这个我就从上一次这个县市合并之后，上次我有跟你们说，就是我就是大家都被抓了结果我就升了环保局的股长，然后后来就到了县市合并我从来没有碰过县市合并是那个样子，大家很难想象。我稍微描述一下，但是我没有办法描述的太过了。县市合并之后，就突然，原高雄县几乎都是不是正职，就几乎都不是考试进来，考试进来就寥寥几个，几乎全部都是业务助理就是那个临时人员或者是约雇人员，几乎都是。
然后他一合并的时候，哇，那个高雄市的人哈，原高雄市的人，我先说哈，我的所有的同伴跟长官哈，全部绕跑，剩下我一个。怎么绕跑我就不跟你们说了哈，连我的顶头上司哈都是直接说我不干了，哎，就由我一个去砍那个我们黄老姐一个稽查科。什么叫稽查科？我也没有办法跟你们说太多了哈。就是那个1999还有人民成品案件全部都是我们稽查科在做。我们稽查科是一天24小时，24小时，不是只有紧急案件。我上次气爆就是因为突然接到紧急案件，这对我们来说是家常便饭。但是他们有值班人员，是只要人民陈情1999打进来我们就马上要出勤。或者是他有各种的管道来向市政府陈情，那个都是落在我们身上。那这个刚合并的时候我们马上一个科就是原高雄市就10几个承办员全部请掉然后那个时候的政治背景，你只要请掉就会准你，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找议员，都会准他。所以大家都跑光了，可以请1天假的就请1天假，可以请死的就请然后可以调走的全部调走。然后，对不起那个原高雄县的人呢？原高雄县，对不起如果有原高雄县的人，对不起但是我只能够说真话全部跑，因为他们受不了这种政治，他们受不了高雄市的这种状况，全部跑。然后大概1只手或者2只手可以数得出来的承办员大概1半以上都得躁郁症。你知道吗？这个当我每一次一进办公室每一天一进办公室，就全部的人全部围着我，然后把所有的问题全部丢给我，要我解决。每一个问题全部都是无解题。为什么是无解题呢？因为合并了之后业务至少增加1倍嘛。竟然没有人竟然没有钱，1块钱都没有，1块钱都没有，没有增加1块钱，也没有增加人你知道业务有多少吗？我们那个单单人民检举案件1个月，其他的都不说，其他我们自己去开人家罚单的不说，人民陈情案件1个月就1万多件，你知道吗？每一个案子从头到尾我们要花多少力气跟精神吗？也就是说，一个案子如果我们开出去的罚单是100万，跟一张1000块或1500的罚单，这2种的行政程序是完全一模一样。你知道吗？完全一模一样呢，完全没有减少，它的行政程序是繁复，完全一模一样。甚至都还要为这个跑法院。我会形容够多了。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我实在是每天我从来没有碰过这种事。移山就是那个什么排山倒海而来，然后每一个人的情绪就向我发作，每一个人都可以向我发脾气，因为大家都受不了，我不敢对他们发脾气，因为剩下几个人而已。我对他们发脾气怎么办呢？因为我也知道发脾气没有用，发脾气只是害死他们而已。一进办公室然后就整天然后每一个人都找我解决问题，那个问题都是要钱要人，都完全没办法，就是无解。我最后就做一个杀手锏，因为没有办法。我是这一生里面只做一次的关说，我就请了这个宜兰，因为宜兰是市长的故乡宜兰的我们一个弟兄，他是那个富邦金控的那个副总裁，是我的好弟兄。我跟他说：“救救我吧！我这个股长不干了，请来关说，叫我从股长下来。”我们去那拍桌子，
很生气，把我们所有检任级的长官全部找去说岂有此理，有这种事啊？人家都是求官，只有这一个人要求取。对。结果他们就我自己的直属科长就跟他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以前跟你报告，你不理他。我说这个说没有人你知道我们那个局长，对不起啊，